高雄医药大学拜三中大有学生做伙订便当，煞有20外个人走饱甲发烧，怀疑是食物中毒。到今仔中大为止是已经有60个人客身体无爽快啊。卫生局去便当店稽查，要求业者爱休困休到10月30，而且环境就爱彻底消毒。迪卡发文伫问，深受学生食某一间便当店的便当了后，身体无爽快。高雄医学大学起科系4年级的学生23中昼因为办活动，甲学校附近的便当店金河家订大约80个便当，无想到食完了后，有20外人出现落屎、吐，也有发烧这症状，敢若是食物中毒。可能70、80个，然后大概1/4比较严重。有啊，有人去医院挂点滴之类的。学校接报了后，除了提醒其他学生，也赶紧通知卫生局。毋但高一代学生，Google 评论顶面也未少人讲出现落屎、吐这症状。根据了解，这间店迄天中昼卖出410份的便当，到2楼已经有60个人讲食完了后身体无爽快，其中有46个人去医生看，尾后有7个人住院，其中1个人伫急诊等待病床。卫生局理事也到店内去稽查。经查，作业场所垃圾桶未加盖，从业人员未体检。未张贴洗手挂图，无冰箱温度记录表，未有常规病媒防治作业，有投保产品责任险。卫生局人员对着共制定科技食品甲环境进行采检，也对煮食的人甲就医民众采检人体检体，并且下令业者停业到30进行环境的清洁消毒改善。学校附近蛮多其他选择，我觉得应该还好。而且学校订的其实不会只订那一间。学校4科位也有真侪餐厅，学生也有真侪选择。2楼中昼便当店虽然无营业，不过依然有员工来店内，业者是无愿意接受访问。不过讲，伊直真注重卫生，就也伫等待检验的报告，也有伫改善，未闪避应该负的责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